吸烟者的咳嗽不简单，小心慢阻肺找上门。如果你是个老烟民，经常咳嗽，尤其是早上起来咳得厉害，千万别以为这是正常现象。这种吸烟者的咳嗽可能没那么简单，它可能是慢阻肺的早期信号。今天我们从中医的角度来给大家讲讲这是怎么回事。大家好，我是河南3家医院主任医师何延忠，在临床工作40余年了，发现很多慢阻肺患者都有抽烟的习惯。很多人觉得咳嗽是吸烟的正常反应，咳几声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但其实这种咳嗽可能是肺在向你发出求救信号。中医认为肺是焦脏，最怕燥热和痰湿，而吸烟呢恰恰是最伤肺的行为之一。首先，烟草中的有害物质会损伤气道和肺泡，直接导致气道变窄，肺功能下降。此外，吸烟呢会让肺里的积聚大量痰湿和热气，身体想通过咳嗽把痰排出来，尤其是早上起来痰又多又黏，咳半天才舒服一点。如果不及时重视调理，慢慢的肺里的痰湿呢越来越多，痰堵在气道里，呼吸就更不顺畅了。你会发现爬楼梯、走路时喘得厉害，气不够用。如果你和身边的人有这些症状，一定要重视起来，尽早戒烟，及时就医。